小胖妹，小秋是胖妞，胖妞，胖妞来，胖妞来，可是要给她一个英文名字啊，叫 Daisy 好了。Daisy 为什么？不晓得，就雏菊啊。可是我不喜欢 D 打头的。Daisy， 过来，你不要看到人都这样子好吗？你跟花花一起拍拍片，花花，快就好了。对呀、啊。你跟花花，来这里，花花。哎、欸，他真的停不下来，哎，超嗨的。超嗨的。他一直都这样子吗？对啊。真的、哦。他怎么了？他我没有看到他的手。